冬天空调不制热怎么排查？首先拿开遥控，打开制热，把温度调高，让它工作10分钟以后，我们来摸外机。我们到外机后摸粗管和细管，正常情况下粗管是烫的，细管是热的。如果我们发现粗管是温的，细管是凉的，这个时候就是缺制冷剂了。我们首先找到漏点，不然加是白加。找到漏点以后修好，抽空加氟就可以了。如果我们发现粗管是烫的，细管也是烫的，那我们回到内机，首先看进风口是不是有东西，有东西堵会形成内机排风不畅，没有的话打开内机，要是过滤网脏的话清洗就可以了。如果我们摸粗管细管两个都是常温，那么要么压缩机没有工作，要么完全没有制冷剂。一旦完全没有制冷剂，一定要找到漏点，特别是32的，没有找到漏点加上以后带漏会引起危险。